这个国家这个城镇化进程当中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中间的人到哪儿找组织？你知道，比如说一方面现在爱国观念也很高涨，对吧？但是国家是个非常大的概念。另一方面呢，你比如说城市里的小年轻，或者说农村到城市里的人，他就是以个人为单位。我原来讲过哈，就中国早期做生意发财的全是特殊语言系统的啊。小语种啊，中国四个地方的商人是层出不穷，一个是潮汕地区，一个是闽南地区，一个是就是温州，还有个宁波地区。就中国的大商人，你挨个排，就你能说出名的，全出这四个地区。而且你感觉啊，这个思想改造还真没咱们北方人彻底，是吧？咱们你没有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在有些像你说的这些宗族社会里啊，他在这个圈子里，你比如说他对外界社会的法律和道德，是个什么态度？就像蔡东家他们你知道吗，我见过这样的人，就是你比如说听说谁家被公安局抓走了，对他来讲是不问对错的，然后哗100多人聚集在一块儿，想怎么办，就是给他送钱，对，给他送钱，对，他完全是一个这么操作的。那你不是他不像咱们，咱毕竟知道哎呀犯法了，是吧？他咱都躲着，咱都躲着，对，千万别沾着包，对，千万别沾着。你就是说你看他们就是等于说在咱们那个新中国有几十年其实中断过，但是呢后来这个根儿的深呢，就是你看一过去了那个时期，哗一下子它又是这个系统。没错那个博社那个村就很明显啊，它其实最兴盛的那个宗族就大修祠堂，那40所大批修建是在你可以看看这照片，但有它这对这就是它其中一个祠堂，电视剧就是根据这拍的。对，你看它这个金碧堂皇的，里边院子很深，有三进的就是这种院落啊。然后就有钱的，比如说这个蔡东家，他家这个就是他修的这个主祠堂，他们村这个总祠堂，他就是捐款最多的，他捐50万啊，那底下的就是不能超过他啊，就是都捐个、这个、还不能超过他、底下你不能超过他啊。然后呢就是回到说这个祠堂，这个就是第一次浪潮应该是在清朝初年，就乾隆嘉庆年间就开始，那个时候呢博社是那种做堂制糖业，而且他还有甲子港，有那港口啊，就是经济的发达带来了他第一轮祠堂，就赚了钱了嘛，就开始为自己的这一支来立祠堂了。对，光宗耀祖。对，光宗耀祖了啊。然后呢这个中间呢到了民国年间又是第二轮，就民国年间第二轮呢，也是因为除了他经济这个还比较繁盛以外，更多是那个时候其实是整个混乱，这种治理权就是政府他就是到末梢，他已经是下不去了。对，弱势政府，弱势政府，人家混乱混战，对吧？所以他只能靠这种宗族来治理乡村啊。再有第三波是啥时候？其实就是最近这几年，或者说这10年啊。本来他这个就是建国以后啊，确实是没落了，就是大一统了嘛，然后吃公家饭，完了整个就这个均贫富是吧？然后就这个宗族这东西不鲜明了，就是从90年代末，就这博社这村儿。他开始搞市场经济又起来了，他我当时记得很深，有一个导火索是他要重新分虾塘，就是养虾的那个池塘，是他们那村里这个经济收入最好的一个来源。就那时候90年代，那时候还没有制毒贩毒啊什么的，还没到那时候。吃鸡喂虾呢？对对，就是有本事的，就是比较能搞的人，早年出去做什么呢？走私，啊，假币，这是潮汕地区也比较兴盛嘛。然后大部分老百姓在村里是靠这个种这种荔枝啊养虾这样的，所以虾塘是一个最主要的利润最丰厚的，所以他90年代末他要重新分配虾塘，就是你家里要占据了很多虾塘的，你承包到期了应该拿出来，有人愿意承包咱要重新分配，这一轮财富的重新分配，这个宗族又形成了。因为有纠纷吗？还是大家各种纠纷呀？啊，那为了争虾塘，为了那我这承包到期了我就不交出来，我大家族我大户啊，兄弟多嘛，然后就各种纠纷，这个时候你就很有时候两个房头械斗真打。对，所以潮汕朋友跟我讲，他们重男轻女是因为在这个械斗的过程中男的的武力比较强，所以他们重男轻女战斗力比较强，所以他就每家每户都要去认自己的哪一支的。你这往上888你是一支大支的，你在分祠堂分这个虾塘的时候你话语权就强嘛。就开始重新找各自的，所以他南方这种血亲关系特别重要。你注意看啊，就中国的就是改革开放40年以来啊，大的起来的都跟家族有关，
嗯，你比如说，我们先说香港地区啊，你像李嘉诚啊，现在把企业都交给两个儿子，香港人四大家族，你看他这种家族，他是潮汕人呢，都潮汕人。你看香港的这个四大家族，他全是家族企业。是，你注意看南方的企业做大的，都一定是家族把。你看最近就是很多，第一代人都交给第二代人嘛，他还是这种家族。在这种家族当中呢，他有没有矛盾？有矛盾，因为肯定都有矛盾嘛。有矛盾，但是南方的这个大量的这个企业的家族呢，有矛盾都自我去消化解决掉，但北方的就分崩离析啊，把对方搞进监狱啊。我记得这为什么呢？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就认为是语言系统没有凝聚力。我觉得那个黑格尔，它是一个文化的原因。这真是挺奇怪。东莞那个也是这样。有时候真的，我有北方全都分崩离析了，就是他就是亲戚之间做不大分家，做大的时候不是分家就闹掰了。掰了倒是好事，就咱俩掰，比如一人掰一个啊，你半个西瓜，半个西瓜，咱还能吃，那是把西瓜扔了，谁都甭吃。这我记得北京原来好多年前有一个夫妻搞了一个什么衬衫厂，弄得很好，最后丈夫把老婆给送进监狱，老婆给丈夫弄，最后俩人全进监狱，都这么干，你知道吗？所以北方确实有很多就是文化的弊端。他那儿有祠堂，对。有可能，你知道吗？他不是咱们俩人的关系。对，我要是太孙子了，或者太不讲究，我这家族，我这个整个家族整个压力，整个压力你受不了。对，就是黑格尔就说，这人类有三种组织结构，就是家庭，然后市民社会和国家。我觉得熟人社会是很微妙的，在这个家庭和市民社会之间的一种夹层，就是三种其实是并行的社会结构，并没有什么什么什么这个进化与否。那我觉得每个社会有不同的准则，就是当他有自己的准则的时候，他不必依赖于市场社会的准则和国家的准则。然后我觉得某种程度上，这种准则可能甚至更坚固和更牢不可靠，就是比这个市场的准则。还有一个是更高效。对，嗯，高效，他说高效，高效。哎，我明儿要干什么？今儿晚上开一会解决了。你今天的现代法治社会，光你那个法律文件得半个月，你得肯定你就没有竞争力嘛，对不对？把你都拟完了，那商机过去了。这个你们讲的深了，我觉得还真是有这么一个问题，就是说在任何国家呀，都有一个中间的组织形态，柔性的一种。哎，你比方就像方舟刚才讲这个什么什么黑格尔，他确实是啊。你看现在也有人说，你看咱们这个国家这个城镇化进程当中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中间的人到哪儿找组织？你知道，比如说一方面现在爱国观念也很高涨，对吧？但是国家是个非常大的概念。另一方面呢，你比如说城市里的小年轻，或者说农村到城市里的人，他就是以个人为单位。好像个人主义也开始比较冒头，对吧？就是自己管自个儿，陌生人社会。但是你发现没有，即便在美国，你发现没有，美国最多讲的什么社区。对，它还有一个这么个概念，就是我们这块儿好像团结在一起，很多利益都是这个社区的共同的。很多时候社区必须统一表态。哎，对了，决定公共利益，国家的这个强对，比如你们仨是一社区的，我要搬进去，我说我想买一个房子哈，投票。你们三个人一说那土财主不能让他进来，那我就进不去，就这个事儿。但是美国它形成有，你看他美国总统讲话，他不光讲国家，他特别强调社区，我们为我们的社区而骄傲。哎，这样的话，他也有一个自助吧，至少是互助的。一个中间的组织形态，对，咱们现在这个好像这方面要不就是属于像活化石似的这个宗族，要不呢就是我们社区原子社会，我们社区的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居民委员会什么的，一开会就吵出蛤蟆坑，永远哎。中国的那叫什么就是那个就是一个小区的那个、那个组织业委会、业委会这东西吧，这没有没有法律地位，每回开会一定是不欢而散。我们那边开那个这个业委会的时候，就是人越多吧，最后就全都热的都得脱了衣服，每个人都说你们都得听我说，全这态度。结果说那俩说的什么了，就谁也不听谁的，你知道吗？